谁说鱼与熊掌不能兼得？给您双倍火力，一次兼具趋势与当冲操作，多空光速指标，抢先判断主力筹码最犀利，千里眼波段策略系统，轻松一眼千里，波段赚头全部掌握。启动双倍火力，获利99，立即来电02-2542-8999，抢拿 double 优惠。准时收看股息一阳指的投资朋友，千万不要忘了举起你的手指头点3下，第一下给老师按个赞，第2下分享给你身边的投资朋友，第3下按下订阅追踪我的影音频道。行情变化万千，跟着我决胜弹指之间。欢迎收看股期一阳指，我是专业期权分析师邱义良。首先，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台指期的收盘表现。台指今天以上涨118点来开出，最高点出现在今天早上9点39分，来到15532。那么最低点呢，出现在今天收盘的时候，来到15404。整个震荡区间总共是128点，而现货的成交量来到2426亿。那么今天老师下的标题是什么呢？叫做虎头蛇尾。各位投资朋友，为什么今天老师下这么一个标题？我们可以看到，昨天美国公布了最新的通膨数据大致上是符合市场的预期，也使得减缓了对联准会接下来加速升息的这个担忧。那么昨天晚上，美国的银行股跌升反弹，带动全部美国股市大幅度的反弹上涨。那么呢，台指也就延续昨天夜盘的走势，今天积极的开高。各位投资朋友，还记不记得昨天整个大盘是开低走低而且大跌了200点，几乎是收了一根长黑棒。可是今天呢，一口气开盘就大涨了100多点，而且在盘中甚至还收复了昨天所有的跌幅。各位，这就是金融市场迷人的地方，因为呢，不管你做多做空，总是充满了机会。但是呢，问题来了。今天早上开高100多点我相信当下有很多的投资朋友非常想要来进场做操作，可是呢，到底该做多还是放空？这时候如果做多呢，你就怕今天行情会开高走低，那么想放空呢，又怕一路被往上嘎。如果往往在早上开盘的时候，你常常会举棋不定，我会建议你来参考我们的做法。首先呢，第一步，你一定要来分析今天的盘势结构。怎么样来快速分析架构？很简单，就是透过我们的看盘口诀。稳盘靠现货，攻势看期货。虽然只有短短的10个字，只要你能够灵活的去运用，我保证你一定会比其他人更快、更精准掌握今天整个盘势强弱。早上开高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在一早这个早盘的时候，整个台指其实它的涨幅是落后给大盘的。虽然呢，今天是电子期领涨。今天早上电子涨幅是领先台指，也领先金融期，这表示是多方控盘的局面。但是呢，整个台指涨幅是落后大盘，这表示呢，整个上攻的意愿并没有相当的强烈。更重要的一点，今天是什么？台指期的结算日。那么今天台指期的结算日，昨天呢，整个台指的未平仓量只剩下25000口，这算是一个相当低的水位。你想想看，今天如果你是做多的主力，你会不会为了这个少少的未平仓量，然后呢，所有的火力全开，把它们强势拉高做结算？我想当然是不会。如果你要强势拉高，就必须要有燃料，而未平仓量就是所谓的燃料。那么今天未平仓量偏低，再加上呢，整个台指期的涨势没有想象中的强烈，所以今天早上一开盘，我们就拟定了一个作战策略。什么策略？就是呢，当它拉高的时候，我们就要留意它的高档转折，也就是呢，拉高的时候，我们要寻找一个合适的空点。那么你每天早上，如果你真的没有时间好好来分析整个盘面架构也没关系，你只要跟着我进场，一开盘老师会用最快的速度
分析今天所有盘面上的数字，带给你第一手的资料。我们就来看到，今天早上在9点06分，台股开盘短短的6分钟之内啊，老师会透过台指的成交量、大盘的成交量，还有期现货之间价差的变化，还有老师多年来的经验，给会员朋友第一手的分析。我们看到今天台指前5分钟是成交了4227口，那么呢过去5日均量是5066口，那么现货今天开盘是成交了120亿，是呢大于过去5日均量的101亿。在期现货成交量未同步的情况之下，行情延伸度有限，早盘电子期的涨幅是领先，表示多方控盘，但是呢台指的涨幅却是落后大盘，攻击意愿及力道有限，要留意盘势震荡拉回。所以各位投资朋友，今天早上9点06分在哪里？各位还在这个地方哦，在这个地方我就说，今天盘势虽然拉高，要留意回档的风险，而且整个行情并不会有所谓大涨大跌的走势。所以每天早上，如果你能够用最快的速度了解到今天整个盘势架构，是不是你就能够选择一个正确的应对方式？所以呢，今天到底该怎么做呢？很简单，还记不记得过去我们常在讲，当行情在盘中要出现关键的转折点，往往透过价差就可以找到非常好的机会。今天早上盘中几乎都是逆价差，什么时候开始转正价差？大概在9点半过后。那么什么时候正价差最大？如果你能够抓到这个瞬间，就有可能空在今天的最高点。那么今天价差最大在哪里呢？我们来看一下，今天价差最大就是出现在这个地方，来到正20.67。如果你今天看盘后的数据，我保证你看不到这个数字，因为这是盘中一瞬间出现。你想想看，今天都已经快要结算了，期现货一定要收敛。如果瞬间你拉到正20点，而且呢，这表示什么？表示台指已经涨过头，大盘涨不动，所以正价差瞬间扩大，这表示有超涨的机会。出现了超涨就要怎么样？就要去进场放空，因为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空点。所以今天我们第一笔单是空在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10点09分15530，今天的最高点在哪里？这个地方15532。我们今天看到价差瞬间扩大，空在15530。那么除此之外，还有一次机会在哪里？我们再看到，在这里呢，正价差再度瞬间拉到正21.39。各位，你想想看，这里正价差再度扩大，而且没有过前高，这是一个100%的空点。所以今天在这里，我们再度进场做空，10点57分15505。各位投资朋友，你不要看今天早盘高低区间大概只有80几点，如果你能够透过我的方法，就能够空在这2个位置，那么进场之后拉下来一口单超过100点的价差，就算打个对折也有50点。所以今天不管行情大行情小，只要你掌握了方法，每天进场都充满了机会。我们说过这个文道有先后，术业有专攻。有一些人他对总经的分析非常的厉害，有一些人他对技术分析有独到的了解，但是呢，面对行情来的时候，你能够选择正确的应对方式，才能够成为真正的赢家。老师绝对就是走实战派，所以呢，每一天我会透过这样的方式来帮助会员朋友找到最佳的切入点位。我们来看一下早上会员收到的简讯。10点09分，第一笔单新仓卖出3月期指，目前15530附近市价做空。那么第二个10点57分，3月期指目前15505附近收讯后市价做空，这就是我们的当冲智能指标。多空智能指标，投资朋友是不是常常在盘中下跌的时候进场放空，结果行情马上反弹？当行情在盘中急涨的时候进场做多，结果行情又出现反转，行情震荡明明不大，却被扒过来扒过去。只要有多空智能指标，就能解决你的困扰。每天开盘前，透过系统运算，找到近期成交密集区与盘中转折点，
透过程式计算出今日盘中多空关键价位，当行情突破多方关键点，就会加速上涨；跌破空方关键点，就会加速下跌。只要掌握多空加速点，就不会在盘中浪费子弹，让你操作更简单，获利更轻松。我们的智能指标速度，开盘后快速判断多空，精确，点位明确，绝不含糊，没有什么正负10点或是正负20点这种模糊的扣讯，绝对都是当下会员收到、看得到也做得到的点位。更重要的是，老师每天都会按照行情来调整参数跟出手的策略。我们都知道，老师的当冲智能指标一般来讲它是顺势突破，可是呢，面对今天这样的行情，我认为今天你顺势突破去做多，基本上吃瘪的几率很大，所以老师在早上就改变了我的策略。今天没有办法做顺势突破，因为我觉得行情延伸度有限，所以呢，当它拉高的时候，我转而来注意它价差的变化。今天是不是就能够空在最漂亮的位置？如果过去你都是靠着自己的盘感来操作，我相信你很难找得到这个点位，因为呢，光是盯价差一早就要盯1个多小时，你才有可能去找到这瞬间的变化。一般的股票老师基本上他都是在照顾股票，今天不管他是不懂指数价差，或是他根本没有办法全心的盯盘，今天呢，他必须要去照顾大部分的股票会员，他真的没有心力再来照顾指数的这些会员。所以如果你想要在期货市场上成为赢家的话，你不一定要找邱老师，但是我建议你一定要找一个专业的期货分析师，因为这样子你才能够比别人找到更好的机会。那么呢，我们再看到，除了早上在9点06分我们给的第一手报告之外，在9点20分左右，当越来越多的资讯进来之后老师会整理一个更详细的多空关键给会员朋友来做参考。我们看一下今天的开盘强势扫描。第一个，通膨符合预期，减缓升息担忧，银行股强弹，美股大涨。那么第二个，早盘电子期的涨幅领先金融，而且现货量能放大，多方控盘。第三个，外资及自营商积极调节持股，整个3月份已经累计卖超了890亿。那么第四个，大盘今天如果没有办法趁势收复月线，结算后仍有下探的危机。各位投资朋友，我们看一下结论的部分。今天呢，可以看到，虽然呢今天行情开高，但是如果没有办法扭转空方形态，结算之后还是偏空看淡。那么3月台指未平仓量偏低，法人作价的动能有限，要留意转折。各位投资朋友，重点在今天早上9点20分左右。如果每天早上你都能够收到我的开盘强势扫描，我相信你绝对会比其他人更快一步掌握今天盘面上所有的多空重点，包含了技术面，包含了筹码面，包含全球股市的涨跌，通通都在里面。别像过去一样，有多单的人只看利多，只看多头老师的节目，每天都告诉你是买点，天天都是起涨点。也不要因为你手上有空单，不断的去放大一些利空的消息。如果过去你都是找寻自己想要看的资讯，基本上只是在找安慰，对操作来讲并没有一个真正的帮助。如果你想要当一个专业的操盘手，我会建议你跟我一样，每天同时吸收多空两边不同的资讯，这样子你才能做出最准确而且最客观的判断。从现在开始，不用自己花时间整理资料，你只要动动你的手指，打开你的 LINE， 加入我的 ID。我的 ID 是小老鼠 SS168， 小老鼠 SS168， 只要加入我的 LINE， 就算你现在还不是我的会员，留下你的联络电话，或是直接打电话进来，助理会来帮你做设定。早上的时间就能跟会员同步接收到我的开盘强势扫描。不管是想做多还是想放空，你只要能够了解到整个盘势架构，自然就能够趋吉避凶。更重要的是完全免费。那么呢，也可以扫描上面的 QR code， 直接订阅我的影音频道。只要最新的解盘影片、最新的教学影片都能够得到第一手的推播。我们再来看到道琼指数的变化，你可以发现昨天虽然出现大幅的反弹，但是基本上整个下降的形态有没有改变？
还没改变，因为整个月线还是快速的往下来做一个延伸。那么呢，整个下降的格局还没有出现一个真正落底的讯号。那么我们再来看到纳斯达克昨天的涨幅啊，也是相对的是比较漂亮，涨得比较多，也是创下将近1个多月来的最大单日涨幅。但是呢，你看一下前面的颈线所包含出现的月线那个头部形态，在这种情况之下，你可以发现在这里它虽然出现一个反弹的格局，那么呢，但是事实上它整个下降的形态并没有改变，只不过最近啊可以看到，不管涨还是跌，都没有一个相当大延伸的力道。但如果这时候你看不清楚盘势，你只要看整个趋势就好。你可以看到每一次的反弹其实都还没有过前高，除非它这一次能够向上突破，不然的话基本上它的下降格局还是没有出现根本性的变化。所以呢，从技术面来分析的话，美国股市还是一个偏弱的形态。可是呢，我们再来看到在 A50 的部分，你可以发现它一直以来都是什么？延续着一个下降轨道。那么呢，在前2个礼拜曾经有机会啊往上来做突破，但是抵不过整个空方的力道，都是出现收黑的形态。那么过去连续1、2、3、4、5、6、7，那么呢，虽然呢前天出现一个十字线，但是呢，如果你严格来检视最近这一段行情为什么会收黑，就是不管你开高开低啊，最后收盘价都是低于你的开盘价，表示盘中空方的力道非常之明显。所以今天在这个地方看起来今天还是一个收黑的格局。所以呢，整个 A50 没有办法出现一个正式的落底讯号，所以短线上不管是整个美国股市还是大陆股市，现在呢技术面都还是一个偏空的格局。那么另外我们再看到在加权指数的部分，你可以发现今天啊盘中甚至啊你可以看到突破了昨天的开盘价，收复了全部的跌幅，但最后呢却是虎头蛇尾啊，还是收了一根上影线，而且量能是微微的放大。所以今天虽然最后还是小涨做收，但是尾盘几乎是收在相对的这个低点，这个我们叫做虎头蛇尾。那么呢，今天还有一个关键点啊，大家有没有发现到我们昨天啊有讲到整个3月台指的一个价量比重图来看的话，它最大的成交量是落在多少？15530这一根柱状特别的长，表示这是整个3月台指成交量最大的位置。那么今天最高点是不是也来到这个地方？表示呢它没有办法突破，这是一个非常扎实的压力。所以如果你能够搭配价量比重图，还有看到盘中价差瞬间扩大，这个时候你2个一起来做印证，是不是更加深了你放空获胜的这个几率？所以我们的操作绝对不是看软体追高杀低，而是扎扎实实的用老师这超过20年的实战经验来帮助会员朋友每一天在行情里面过关斩将。所有的操作一定是有所本，所以你透过整个价量比重图还有价差双重确认之后，今天你做空基本上胜算就会大幅度，还有信心也会大幅度的提升。那么今天我们可以看到，从4月台指来看啊，现在整个月线来到了15521，那么呢，今天还是没办法顺势的往上做突破。但是这几天啊，老师发现到一个现象，有一些人会认为说啊，不管你做多做空，基本上都不会啊，隔天可能都有机会做解套，甚至呢凹单也没有关系，感觉上是不痛不痒。但是你不要忘记了，也许短线上一天涨一天跌，隔天大涨后天大跌，每一天都有机会，但是一旦趋势出现的时候，你不小心可能就会错过了一个关键的转折位置。我们就来看到以目前啊大盘的日线图，昨天我们有讲过，最近这1年以来好几次都出现同样的状况，只要大盘落在月线下方超过3天，技术面开始转弱之后，过去曾经出现过5次。第一次呢，过去1年来第一次出现在当时的多少？4月份。4月份你可以看到，这边落于月线下方3天之后，接下来展开一波的回档，这边回档刚好就是1500点。那么第二次呢，跌破月线，连续3天站不上之后，这一波下来也是多少？高达了2100点拉回的空间。所以呢，你可以看到4月份
6月份、8月份再出现一次，这一波下来更是高达了2300点回档的空间。那么呢，最近的一次在哪里？就是在去年底的12月，这边呢也是连续3天落到月线下方，接下来又是多少？各位，500点的拉回。那么呢，接下来这一次就是第5次喽。你可以看到，今天虽然是小涨做收，但是呢，还是一样在第4个交易日没有办法收复整个月线的支撑，所以呢，在这个地方会不会再度出现大幅度的拉回？我说过，历史不一定会重演，但是绝对值得我们借鉴。假设在这个地方它再度出现大幅度的拉回，你难道要像过去一样，每一次都眼睁睁的看着自己的股票一直被套吗？我认为你应该有新的做法，不管你是透过指数来做交易，还是来做避险。今天呢，做指数不仅仅在反弹的过程里面让你掌握全部的行情，没有选股的困扰，甚至在拉回的过程里面，你也能够享受到快速获利的一个机会，也能够避免掉你手上股票套牢的这个损失。所以做指数进可攻退可守，绝对是现在最好的选择。那么呢，今天不管是涨还是跌，如果让时间回到早上8点45分，我们做指数不需要选边站，但是只要有一个好的方法，今天你就有机会成为赢家。今天早上开高之后，行情曾经一度往上拉，但是呢，跟着老师你不用提心吊胆，就是能够准确的做一个切入。今天在最高点的位置啊，多少15530的地方，正价差瞬间扩大，我们告诉会员朋友进场做空。那么当第2次正价差再度扩大来到正21.39，而且它没有突破前波的高点，这是一个更漂亮的一个空点，应该说它的准确度又来得更加一层的保险。所以今天在这里再度进场做空，今天只要跟着我带领你在这2个地方进场的话，你可以看到行情在尾盘一路的震荡下杀，基本上我们已经空在最漂亮的位置，居高临下的今天唯一的问题就是什么？赚多赚少的问题而已。如果你今天能够跟着我来做当冲，每一次出手用2口台指来做交易的话，今天这一笔单用基本的获利目标50点打完收工，那么这笔单呢放到今天收盘的位置，2口台指做下来就有300点的价差，相当于新台币6万块。所以呢，不管行情大行情小，今天只要有方法，每天都有机会把行情变钞票。那么我们的99火力双倍启动专案，不管你是想要每一天找到最漂亮的切入点位，还是要掌握接下来1000点获利的行情，现在99火力专案让你一种价格有双重的享受，而且呢即将进入倒数计时，有兴趣的投资朋友一定要把握机会，尤其是在整个结算之后，所有的程式单、法人单大家全部都平仓之后，要重新进场布局，新的趋势即将要开始。上一波你没有赚到，这一次你绝对不能再错过，而且得给你最优惠的价格，让你可以跟着市场上最专业的期货老师。所以各位投资朋友，行情变化万千，决胜弹指之间，让我用最专业的方法带你成为市场上的赢家。市场一直都在，行情天天都有，只要保持对交易的热情，随时都有机会能够东山再起，反败为胜。只要打电话进来，老师就能够拉你一把。最后祝大家天天做期货，天天有收获。我们下次见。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